就胸部，就胸部的时候马上就要咳嗽。你心电图做过吧？要去做一个。没做。赶紧，现在抓紧时间去做一个，好吧？刚才这个给你量血压，听到有早搏。哎呀，频发的食早，早搏太多嘞，所以你会胸闷咳嗽啊。你这个千万别大意啊，这个到时候频发的食早会发生问题的，有时候会晕厥啊、猝死啊都有可能的，好吧？怎么会到这么严重？10几天才来看啊？我当时肺部。不是的，我一听你跟我说的这个症状就是早搏。